然后这样子点一滴，然后再养膏。吉米呀，你做到我的这个了，谢谢你还我。它是直接像药水一样滴吗？对，没错，就这样。然后它如果没去的话就不用。然后有些会吐泡泡，是因为那个会有点苦，所以它如果稍微流出来，然后甜到吐泡泡正常，不要理它。然后点药。OK，结束。